誓师记第十二章，以法莲人聚集到了北方，对耶夫他说，你去与亚门人征战，为什么没有召我们同去呢？我们必用火烧你和你的房屋。耶夫他对他们说，我和我的民与亚门人大大征战，我召你们来，你们竟没有来救我脱离他们的手。我见你们不来救我，我就拼命前去攻击亚门人，耶和华将他们交在我手中。你们今日为什么上我这里来攻打我呢？于是耶夫他招聚基列人与以法莲人征战，基列人击杀以法莲人，是因他们说，你们基列人在以法莲马拿西中间不过是以法莲逃亡的人。基列人把守约旦河的渡口，不容以法莲人过去。以法莲逃走的人若说，容我过去，基列人就问他说，你是以法莲人不是？他若说不是，就对他说，你说是波列。以法莲人因为咬不真字音，便说西波列。基列人就将他拿住，杀在约旦河的渡口。那时以法莲人被杀的有42000人。耶夫他做以色列的士师6年，基列人耶夫他死了，葬在基列的一座城里。耶夫他以后有伯利恒人以比赞做以色列的士师，他有30个儿子30个女儿，女儿都嫁出去了。他给众子从外乡娶了30个媳妇，他做以色列的士师7年。以比赞死了，葬在伯利恒。以比赞之后，有西布伦人以伦做以色列的士师10年。西布伦人以伦死了，葬在西布伦地的亚亚伦。以伦之后，有比拉顿人希列的儿子亚顿做以色列的士师，他有40个儿子30个孙子，骑着70匹驴驹。亚顿做以色列的士师8年。比拉顿人希列的儿子亚顿死了，葬在以法莲地的比拉顿，在亚玛利人的山地。